尊敬的各位老师，大家好，我叫德明，来自塔吉克斯坦，是华东师范大学国际汉语文化学院2018级的学生。今天我想给大家朗诵一首李白的《将进酒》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某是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烹羊宰牛岂为乐，会酒一饮三百杯。岑夫子，丹丘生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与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倾耳听。钟鼓馔舆不足贵，但愿长醉不复醒。古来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者六其名。陈往昔事焉平乐，斗酒十千恣欢谑。主人何为言少钱，精修沽取对君酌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。与尔同销万古愁。